中国经济是一片大海，而不是一个小池塘。大海啊，有风平浪静之时，也有疯狂宇宙之时。没有疯狂宇宙，那就不是大海了。狂风骤雨可以掀翻小池塘，但不能掀翻大海。经历了无数次狂风骤雨，大海依旧在那儿。经历了5000多年的艰难困苦，中国依旧在那儿。面向未来，中国将永远在这儿。